你可以把我们这个学习重点哦，电视讲学习重点把它打开，你就会看到。首先第一个，我们就是来做素材储备，在这边的话，其实就是在算数学啦。因为呢，你要先准备一下，到底你要几个小画面去组合起来。以我们现在这个范例来讲，它是640×480，也就是这一张图片的长宽是640×480。那它总共分成八块，对不对？水平跟垂直都各分成八块，所以8864。因此呢，每一块、每一小块，它的大小就是80×60。当然，如果你现在你要做比较高解析度的，比如说你是1920×1080，因为现在我们视讯主要是4:3跟16:9嘛，好，所以你的比例你就可以自己算一下。好，如果你是1920×1080，那你就可以把这个拿出来算看看。1920，假设你要八块，一个是240，对不对？1080×8，2135。这样你就知道说，哎，如果你要做1920×1080，那么这里你就是要用成什么240×135，这样清楚了吗？当然你不一定要除以八，但是一个原则一定要整除，你不能不整除的，不整除的你就不好用啊，对不对？就会有切一半的问题，好，所以一定要能够达到整除，这样了解了。好，那我现在呢，你来看看这里。我们就从这边哈，从这里档案里面，我们先用 Photoshop 来做看看。这个功能我是不知道各位有没有用过，因为它有一个批示的，在档案里面的自动，你有用过缩图目录二吗？从来都没有想要用过，对不对？因为这个功能早期主要用在哪里，你知道吗？照相馆。因为我们在照相馆以前拿去洗的时候，它会给你一个什么？目录页，告诉你洗了哪些，然后档名是什么。好，但是现在就这个机会就用的很少。可是我们这个电视墙刚好可以用到缩图的这个功能，所以你可以从这里自动缩图目录二。好，一进来之后，我们有几个步骤。第一个，他先问你你的档案来自哪里，你就告诉他，因为我们都放在一个资料夹里面的嘛，所以你只要告诉他你的资料夹是哪一个。再来就是说你要输出的时候你的文件的大小，好，比如说我现在是输出640×480，但是注意一下单位要改哦，预设是公分哦。好，再来你缩图的排列的方式，好，缩图的排列方式你是要先横的再直的，先横的再直的，还是先直的再横的，你可以选择。还有你要几栏几列，那可不可以问一下各位，栏跟列哪一个是横的，哪一个是直的？对啊，栏是直的，列是横的哦。好，所以这个要先分清楚。好，分清楚。再来，它有设定一个叫自动间距。好，如果你不希望它有任何间距的话，你可以把这个地方关掉，然后就直接把它设成零，这样就是图跟图之间就没有距离。好，就没有距离哈。最后有一个要留意的，就是这个，请你不要打勾，因为如果你有打勾，它除了有缩图以外，缩图下面还会多一个档案名称。我们现在不是要做照相馆，好，所以这个地方就不要勾，这样图下面才会多一个文字，好，才会多一个文字，这样有没有清楚概念的？所以呢，你先找。我选择资料夹，看你刚刚下载之后放在哪里。好，在这边按确定。再来，我要输出的尺寸。好，如果你要跟我们的范例一样，就是640×480。如果你要用比较大的也没关系，1920×1080。好，解析度这个预设的就是72了哈。我们是，应该是英寸是72吧。或96都可以哈，96也没关系。那先横先直都可以。我们这边是要8×8，对不对？我们刚才有算过，8×8的话，它就 OK。那你如果使用自动间距也可以，啊，也可以哈。那另外有一个，这里有一个选项可以留意一下，你要不要把所有图层平面化？这个是 Photoshop 的优点，
也就是说，如果你这个不勾的话，你今天这个不勾，我们在 Photoshop 里面每一个缩图就会变成一个图层。如果你有勾，它做到最后会帮你做一个平面化的动作。那各有优缺。今天如果你不勾，我可以个别替换什么里面的内容，就像 Photoshop 里面之后，我们刚刚做的这个电视墙，你可以看一下。这些请问一定要照片吗？可不可以用影片？可以吧，对不对？因为你也可能都看到什么，像电视电影台的，他们会把一些影片的内容直接放在里面。哦，你就如果你不勾的话，我们在 Photoshop 里面做好了每一个缩图是一个图层，你到时候进到 A 就可以个别替换。好，个别替换，这是它的优点。好，那所以看你要不要勾。好，如果我现在假设先勾起来没关系，我就按确定，那他就开始努力帮你做了。这个要喝好几杯咖啡才可以。这样了解吗？好，这是用 Photoshop 做的，所以你看他努力在做。那我利用他在做的时间，我来先给各位看一下，我们刚刚不是有下载一个小鱼子吗？ Photocamp 这个免安装的，免安装的，所以你把它解压缩一下就可以用了。它应该我们喝不完一杯咖啡就做好。好，你看我把它打开，小鱼子在这里，噔噔，执行一下，一样的方式，它也有缩图页的功能。而且它的速度比较快一点，只是当然它没有我们刚 Photoshop 的那个保留图层的部分哦。好，你看上面这里，哇，等一下，上面这里有没有一个叫做缩图页？就是这个功能，好，就是这个功能。所以你进去之后把它按一下，新的编辑，你看有这么多不同的，有没有？但是里面没有我们要的，怎么办？跟他讲，我不用选范本，直接做一个新的编辑就好。好，按一下。好，这边呢就要请你制定一下咯，比如说你要1920，当然如果里面有的尺寸，我们1920 1080这里有了，有没有？我直接选，那解析度就是72或76齁。来，然后行跟列跟我们刚刚一样，行是什么？直的就是蓝，列就是横的，所以我要8×8，然后呢，缩图跟缩图之间的距离，看你要不要有。如果你想要有一点距离，你可以留，不留也没关系。但是下面这个就要留意一下的，这个就是一般我们的所谓的边界。好，如果你不需要有边界的，我会把这边设为零，这样我们的图才会够大。好，我就把这边设为零，这样子。好的，就按确定，有没有就准备好了？接下来你只要告诉他你的照片在哪里，一样的，我找到这里，下载，全部选起来，加入所有的，确定，有没有一次就做好了？我看一下 Photoshop， 它也好了，正在讲的，有啦，因为我们65张嘛。有没有这里有啊？刚刚我没有勾那个，没有把那个名称弄掉，有没有？就多一个。好，那你看我们这边，这里也是，对不对？好的，你就可以直接把它绘出缩图，但是它会铺给你看，解析度不够。好，有一些为什么？或者是没有载入？因为我们有第二张，第二张里面不是只有一个吗？对不对？所以没有关系哈，我们就输出。这里输出就好了，你就告诉他我知道了，那这一张不用输出，这样你就可以直接给他一个名字，然后呢看你要放在哪边都可以，所以你可以选择看用 Photoshop 做还是要用这个 Photocamp 做都 OK。 好，用 Photocamp 的好处是它速度相对比较快，但是呢如果你需要保留图层，就要麻烦各位用什么 Photoshop 做，好吧，来还给你咯。